好，这边吃了吃了。今天在海边拍一组比基尼写真，风格偏甜美纯欲，因为沙滩游客较多，使用的是85 1.4 大光圈镜头，机身5D4。再迟一点。好。靠着那里咬一下衣服，或者你这个衣服拿到嘴巴前面挡脸，就靠这里。上半身，对，斜靠。哎，看海。整套打扮比较偏可爱，所以可以做一些卖萌的表情。行，好，你就在这个回头就行了，摆 pose 就行了。可以让小姐姐假装扎一下头发，拍个侧脸。在海边拍照，可以让小姐姐和海水互动起来。和环境互动可以增加照片的代入感。小清新风格常用的西瓜道具，再搭配一个勺子卖萌，整体显得更有活力。